这是目前的积分表哦 ，RNG 已经打完了，最终落在了五六名，是40分，所以他是130。好，那我们先考虑第一件事情 ，RNG 还有没有可能保送？有没有什么极端情况下 RNG 能保送？对吧？那这个130就是 R， 如果滔博第一轮就被淘汰了，他也有130，但他的夏季分高过滔博，高过 RNG 的40分。所以呢，也是他拿高顺位的这个，所以我看看哦，最好的情况是什么？我们要把滔博送到下冠去，对吧？就滔博要是下冠 ，EDG 已经不是五六名了，这没更新啊。滔博不能输呀，滔博输了他压 RNG 这一头，你就没有保送的机会了呀，保送名额只有一个呀。EDG 现在只有EDG 已经70分了 ，OK， 对啊，所以他要滔博保送啊，雨桐算好了是吧？就滔博拿个冠军，然后第二名是110要给谁？110要给 EDG， 只有 EDG 加上这个110的春季分不满130，对吧？就是 RNG 要保送的前提就是滔博冠军 ，EDG 是亚军。然后京东拿第三名，他的分就不够了，对吧？然后第三名不能是 V5， 就是第三名一定不能是 V5，V5 50分就够，对吧？这样 RNG 就能保送，就只有这个情况。如果不是这个情况，那就要打区域选拔赛。那我们要再考虑的就是区域选拔赛有没有可能是后两个顺位？后两个顺位感觉还是比较难的，这130分还是很高的，春天的90分还是很有价值的。这130要掉到后两名难度应该比较高，什么样的情况下他有可能从下半轮开始打呀？就是等于要产生四个队伍要高过这个分数，就是春季赛最低分的最好的话就是 EDG 拿个冠，不管分数我直接走了，对吧？然后滔博直接第一轮 GG， 滔博拿130，滔博在这一个档次，对吧？然后 L 谁是已经结束了？后面还没有结束的哦。然后呢，第二名给谁？第二名给一个 LNG， 这样他也有130。算了，懒得算了，听采访吧。我是欣然，恭喜 EDG 合创汽车英雄联盟分部拿下了本场 BO5 的胜利。我们请到的是打野选手杰杰来到赛后采访席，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大家好，我是 EDG 的打野杰杰。欢迎杰杰，恭喜你们是在这一场万众瞩目的焦点战争中拿下了胜利。在季后赛的第二轮遇到 RNG 的话，相比起常规赛，你们的一个准备包括说心态上会不会有什么不同呢？因为是季后赛嘛，并且也是再次面对到 RNG， 所以会准备更多的一个战术吧。我之前看到群访的时候你们有提到说更加在 RNG 的这场对局里面要去注意中路这个发起节奏的点，那今天你们也落实得非常出色，所以想问一下你们是怎么去压住对方的一个节奏发动的呢？就是因为小虎他前面做事能力很强嘛，所以就由他这个点就去设计对他的 gank 啊以及对他的限制吧。那来好在就成功了几次之后就比较顺利了。今天是频繁的去 gank 中路，感觉那聊一下这个 BO5。那第一局的时候，其实通过先锋团的一个胜利，让泽利提早成长了起来嘛。那波是打了一个零换二，泽利直接双杀。那15分钟之后，其实 RNG 想先动手你们的下路组，但是阿兹尔瞬间TP 下来，闪现推打出了个反打，打出了二换三。当时的一个沟通是什么样子呢？第一波先锋的话是当时我们。是下路先靠的情况下，我们觉得我们可以打一个人数差，然后就去接了，然后让泽利拿到两个人头就很顺了那个情况。所以第二波的话，就是我们ADC 被开到之后，只要没有被秒的话，下一波就是到我们的反打手了。而且其实第一波的一个胜优势吧，很快就被你们转化成了胜势，24分钟就结束了比赛。第二局就相对来讲比较拉扯了啊，因为前期其实你们在上半区拿到领先之后 ，RNG 是通过一波下路的三换五打回了一点的局面。那直到金牌龙团那一波打破了僵持，你们是不是看到冰女一交易之后，马上就果断上去开了呢？当时那波团就是 Scout 说他有冰女大招之后，就是找到机会就开了。所以就相信他的判断嘛，我们其他人跟他就好。
时间差的一个博弈吧，我觉得真的是顶级强队的比赛当中经常看到的一个情况。那第三局其实对方在建立了非常大的一个优势之后，你们也是找了很多机会去延缓他们滚雪球的这样的一个形式，但是好像在打大龙那个地方还是有点上头嘛，所以下来有没有对这一波就这个情况去进行复盘呢？下来就我们自己也意识到了嘛，就那波大龙是不该打的，就可能当时因为取得了点机会吧，就有点急了，想一波去把局势给翻回来。第四局感觉就稳了很多，同样还是听牌龙那个地方，感觉就是为这个 BO5 的胜利做好了铺垫。我看到你们是一直用让这个阿兹尔去给中路给压力，然后也是利用朱贝的这个坦度去牵扯嘛，当时你们的一个是打算怎么去处理的呢？当时那个听牌龙觉得直接 rush 掉那条龙的话，我们站位会比较不好吧，就利用手长然后一直去牵扯对方，把对面的血量压低之后就很好打了。最后的话呢，这场比赛也是通过一个 ace 来拿下了这场 BO5 的胜利。我觉得今天的杰杰的表现可以说是无人能挡来形容。那站在自己的角度上，你觉得今天自己发挥还可以吗？发挥挺不错的吧，就也好久没打了，看到这个脸上的笑容还是藏不住的。今天其实你们五个人也解锁了一个记录，是 LPL 的五人组胜场第一的这样的一个记录。听到这样的一个里程碑的时候，第一个感受是什么样子的？就感觉时间过得蛮快的，就和他们一起度过了蛮多有趣的回忆吧。胆小姑也不再胆小，而是更加大胆的操作了是吗？好，那最后一个问题，因为其实看到你回来赛场的话，粉丝肯定也是非常高兴的，有没有什么想跟粉丝说的呢？就还是感谢你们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吧，我还是一直会努力的，一直努力一直在向前的杰杰，非常感谢来到我们的赛后采访席，也再次恭喜 EDG 合创汽车拿下了本场 BO5 的胜利。我们来看一下本场比赛的 Spotlight。开枪我炸他，开了，慢点，后面两枪都进了，开了加量没事，加量没事，我需要猜，猜吧，他们打不了，这种对局他们打不了，直接猜，加油，打得好，开得很果断，赵子杰，无敌，塔掉了，冰女，看追冰女 ，OK， 猜，猜的可以打的，哎，到了，没事，冰女，冰女，我帮你，留下 ，OK， 我们现在冰女，留下，一波，集中，下路一波，直接一波 ，nice， 打得好，下波，集中，下把，拆了，我有干锅，保下，给了干锅，杀，全杀，杀 ，OK， 不追，可以杀，可以杀，走 ，OK， 走，拆，死了个 ，nice， 没事 ，nice， 哎，拆塔，大钱，拆塔，兄弟们下把加油，加油，集中，随便赢。直接3-0好吧，今天必须得穿上复活甲，可以 OK， 加油，打吧，开得好的吧，我会打断他，我要去找他，可以断的，是的，我要去上去找他，哎，吸血鬼在冷里，想用打他吗？打吸血鬼吧 ，nice， 整天追，对，看我是那边，我没有，你要一上去，换了，再上吧，再慢点，吸血鬼没大，慢点，小五看上。吸血鬼没大招的，上路，你别看我，哎，上路有点危险，没关系，我看泽利的位置，看泽利位置，排到这没有，太翻译了，你们在看泽利吗？看泽利，哇，没事，要留技能，泽利，我五杀好像，五杀吗？五杀，算了，给了，没事，主要团太乱了，不敢给你五杀，没事，你把他杀了，拿个四杀也行，可以把狙杀知道吧？一波了，不用怕，往前走 ，OK， 往那边走，位置很好，感觉，位置很好的，可以随便带一个感觉 ，OK， 我帮你，我重要了 ，OK， 慢打，大了我没事，那边有个车，无敌，我干过了，冲，我干过了 ，OK， 那行，冲，杀完可以追，哎，去大龙，冲，别追，我知道，中路追一下，去大龙，阿泽自己玩吧，阿泽狙杀，外分三。大龙，这两个 rap 起来了。慢点打，残了，岗位不是大技能，下路吧，让他们开我们，他们会下路，来，打断了，只能开我，谁？干锅给了，进不来，回个，虚弱，回个，随便杀 ，nice， 结束，杀，
杀！羊，真的要死！一波，拆了，我拆了，开心，打到头。我们今天是身披复活甲，好吧，只能说杀，没闪，算了，OK，Nice， 兄弟们，无敌，七七回来了，就去年的感觉是不是？回来了，兄弟，怎么说？可以，哎，你去问一下艾宝，我把一个 Excel 完成一下，可能要花个10分钟。